一斤，居然是一斤，这也太不可思议了吧！怎么了？第一，易经接受演习采访的那天，我在电台遇见了苏念金。第二，就是这首歌，我听苏念金弹过。 T 三，一金和苏念青都住在厦门。不行，我的男神一金、啊，他写的歌都那么温柔，脾气会那么差吗？嗯，还有一个东西，倒是可以甄别苏念青是不是已经，灭息的采访。 经过这么多次接触，你应该完全能分辨出苏念青的声音。对。大家好，我是易青。脑袋长在别人的脖子上，他们怎么想，我无所谓。为了好写。我们认识吗？不用，谢谢。念青，金一清。 你可以走了。乌衣巷口夕阳斜。我的天哪！哇、哦，我的天！你冷静。我出去一下啊。你干嘛去？我要出去跑两圈，静静。 呃，喂，李老师。哎，吴燕，我有件事想请你帮忙啊。马啊，人嘛，你说。是这样，我今天呢、啊，本来想去福利院送份材料，可是我临时有事，有点走不开。你看看能不能帮我跑一趟？啊、呃，可以啊，那我下了班就过去。哎那太好了。啊，材料啊，就放在办公室的文件柜里。你到了以后给我打电话，我告诉你具体位置。好的，嗯。 哎，不好意思、啊，李老师，我先挂了，我工作紧了。江主任，下周三有一个音乐人的线下见面会，你去跑一下。啊、呃、我。对，你去。是时候出去练一练了。所有的资料都在许倩那里，如果不懂的话，就去找她。啊，我我。 这。Sure.